沙特阿拉伯男人多半不着家，你们知道吗？半夜不在家里的真相是什么？当他们脱离了家庭的时候，一个人在外面，他们到底做了些什么事情？了解以后，我个人表示羡慕。大龙这2天出门都是带着任务的，我请他把自己出门的一些过程把它拍下来。用日常随性且真实的一种记录方式，给所有人一次机会，近距离的接触沙特阿拉伯男人的真实生活之一。睡到中午，给自己的妈妈请安以后，开斋之前的几个小时，总会为自己安排一些事情。今天的事情就是给自己添置一些衣物。你们看到的这个叫 Mishlah， 不同颜色、款式、尺寸、面料，价格也是从上万到几百不等。大龙一般都会买羊绒面料的，价格稍贵。什么场合、什么人会去穿呢？过节、婚礼，这可以天天穿，但是特别不方便穿。这样子的店呢，门口一般都会有一个帮你改尺寸的人，收费不贵。买完了东西，到了吃饭的点就会回家，手里拎着婆婆让她买的菜，好不好笑？你们嘴里的头顶一块布，也是要帮自己的妈妈买菜的。洗完手以后，坐在餐桌上，等着大家就可以一起吃饭了。吴姐做的这个羊肉饭啊，真的是太好吃了，特别是上面的这些坚果，硬是把它炸成肉的味道。我自己也试过。炸糊了，吃不了。就10点以后呢，洗了个澡就开始捯饬自己，因为有人请他出去吃饭。这沙特男人啊，真的出门的前20分钟，不是在熏沉香，就是在喷香水。这整个就是一个腌制的过程，先拿沉香熏，熏完了以后拿沉香精油抹在自己的手腕和耳后，再拿出至少2种以上的香水，全身喷洒。戴上头巾以后，所有的过程全部重来。搞不好我自己化妆的时间可以拿来跟他 PK 一下，搞不好我还赢了。把自己弄成了一个行走的香薰以后，跟我和肉肉分别打了招呼就出门了。10点半左右，外面的车和人渐渐的多起来，这个时候就是男女分开聚会的时候了。现在你看到这个地方是他爸爸的一个朋友请他去吃饭，所以受邀的人除了他和大哥，基本上都是叔叔辈的。沙特阿拉伯人请客吃饭很少去餐厅吃的，基本上都会邀请大家去自己的会所，吃着羊肉饭，喝个咖啡，聊聊天，吹吹牛，谈一下国家大事，八卦一下国外的局势。基本上都是席地而坐，吃手抓饭。沉香就是贯穿全场的主角，散场之前再熏一下。第2天晚上接着活动，约了一个朋友一起开车过去，他的朋友还带了他的儿子，提前让这个小男生感受一下男人的世界。大龙跟我说，今天去的这个地方有点远，是他叔叔的一个会所。到那边的时候已经12点了，主人已经在门口迎接了。去的全部都是家里的男丁，有大龙和大龙的哥哥，还有他的姐夫和妹夫。这个男人就是2个小泡妞的爸爸，吴姐的老公。这里再给大家科普一个关于沙特的一个社交文化。前面也说过，他们请客一般都会请到自己的会所。那什么样的人才会有会所呢？会所用来做些什么事情呢？在沙特阿拉伯当地，但凡经济条件有实力一点的，都会为自己去购置一处甚至是多处的会所，可以用来家庭度假，也可以用来家庭聚会，然后就是宴请自己的朋友。会所里面家人是不会在里面生活的，里面会有娱乐设施，会有影院，会有游泳池，儿童的区域，有的人甚至会配置厨师或者是管家在那边。总之反正去了那边的宾客呢，你就只管吃只管聊，什么都不用管，主人一切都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的。到了那边就是先聊先寒暄，先喝茶喝咖啡，品一下沉香，吹一下牛。到了凌晨1点钟左右的时候又开始吃饭，还是席地而坐吃着羊肉饭。为什么又是羊肉饭呢？因为请客礼数上来说的话，羊肉饭是最高规格最有礼貌的。我自己总结了一下啊，斋月期间在沙特，男人大半夜不在家很正常，说明这人的人缘还不错，不然谁天天请你吃饭呀？你家男人这么不着家，你能接受吗？散会。沙特阿拉伯作为一个世界上最神秘的国家之一，他们真实的老百姓的生活是什么样子的呢？我用镜头带你们全方位的去了解一下吧。刚才跟我打招呼的是大龙哥哥的儿子，最小的一个孩子，现在是11岁。因为是在月，在这个城市的哥哥姐姐们还带着他们的老婆和老公还有孩子来了婆婆家吃饭，所有的饭菜都是我婆婆提前2天准备好的，一个人做的。在沙特阿拉伯，虽然大部分的家庭他们都是有菲佣的，但是他们是不会让菲佣去给自己做饭的。现在我上了2楼，2楼都是女性，像哥哥的老婆，还有几个姑子，还有他们的孩子都在楼上吃一点椰枣，喝一点 Leban， 就是他们当地的一种酸奶，是零添加的，无糖的。沙特阿拉伯人他们食用大量的奶制品。小朋友这个时候是最开心的，因为大人很多，小孩子很多，就是没有人去管他们，他们想怎么玩怎么趴怎么造，然后想吃什么东西都不会有人制止他们，因为没有时间。
沙特人就是这样子，家里的人一多，他们就不会在桌子上吃饭了，就直接拿一个巨大的地毯铺在地上，然后把所有的吃的和餐具就铺在地上，席地而坐。我觉得这个办法真的很好，经常这么多人聚在一起吃饭，这样子比较方便一点。但是这里我还是要强调一点啊，虽然都是家里人，但是还是男女生都是分开的。因为我的6个姑子他们的老公也在，所以就是家里的男眷就会在一个区域，女眷会在一个区域，小孩子就无所谓。那么这个时候大家就有疑问了，都是一家人，为什么还要分男区女区呢？6个姑子就是6个女婿嘛，对吧？虽然也是沾亲带故是亲戚，但是还是属于外姓的。包括大龙跟他哥哥的老婆见面也是不方便的，他老婆是要包头的。然后大龙哥哥见我就无所谓，因为他在中国就见我正常的中国的装扮，所以就无所谓，而且他们知道我是不介意的。其实这里有个重点是什么？这里的女性是她自己比较介意让其他的男人看到自己 ，OK？ 所以沙特男性他们会主动回避有女性的场所，是因为他们生怕会触犯到这些女孩子。这个也是要看国家和地区的，你看那个迪拜呀、埃及呀，还有那个土耳其，包括就是黎巴嫩都是比较开放的。虽然埃及在非洲啊，但是埃及也是一个穆斯林大国。所以在南地区的话，就是大龙和他的哥哥招呼其他的女婿们。我婆婆给家里人做饭，她从汤到主食到甜品全部都是自己做。很多粉丝也会问我，怎么不用中国菜去征服他们？烧菜我是会烧的啊，只不过是说我不知道怎么去烧给几十个人吃。食材上面很受局限，再一个就是烹饪方式上，他们大部分都是烤箱烤出来的东西，再就是炸的，很少有炒的东西。你比方素菜，他们都是生吃的，素菜是绝对不会炒的，不会过油的。你们看看这分量，我哪里做得出来？中国菜做成这种分量真的是有难度，都没这么大的锅，好吧？实话实说啊，这些食物在我的眼里其实没有办法很好的勾起我的食欲，但是他们在中东人的眼里其实是很好的美食。但是我特别喜欢我婆婆做的甜品，包括我几个姑子她们甜品就是一个比一个做的好吃，还好看，而且不重样。给你们看看南滨区吧，就是很无聊的坐在那边聊天喝咖啡，连小孩子都不喜欢过去。这个是大龙的妹妹，是他们排行最小的一个，她是我婆婆最宠的一个孩子，最喜欢的。我请她展示一下她的民族服装。这个衣服其实我有一件类似的绿色，我以后有机会给你们看哈。这种衣服女孩子就会在斋月里面穿，有很多的颜色和款式。其实像这样子的碰头聚会，不光是在斋月里面，其实平常的日子也是经常会有的。我在沙特看到的是，他们会把这样子的家庭聚会放在所有社交的第一位，其次是亲戚之间的走动和社交，最后是朋友之间的社交。所以潜移默化的就形成了一个家庭之上的文化。但所有的这些东西只能代表部分，不能代表全部。你一个手掌伸出去，指头也分长短的，更何况是人，它就是多样化的。好了，散会。